Hello， 大家好，我是 Gavin。影片一开头，先感谢十一月透过超级感谢来斗内赞助我的观众。今天推看五系 EP 时，来跟大家分享那些本应慈悲为怀的佛法高僧，却个个左手敲木鱼，右手撒给西。原本的慈眉善目，只要一惹到他们不爽，他们就会变脸。那些只要呛出名号就能吓跑敌人，甚至于战前都会令人汗流浃背的和尚。你动水一条手是吃菜呀，不是吗？一言不合就将人剥去一条绳，包爷意思就是不能多走丢吧。这个逐渐清晰，看来用听就令人感觉无个松人。现在我才突然明白，用伊一条绳对这个木头，面对的是何等庞大的压力。所以讲咯，做木作。众仙奉行啊！那么在布袋戏世界中有哪些经典武戏名场面？这次就透过每月一根的推坑武戏来带大家回顾。在接下来进入正面前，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可以订阅我的频道，每周都会有影片与 podcast 都跟布袋戏相关。如果想支持我们继续创作的话，现在我们开启会员制，就可以支持我们制作更多更精细的影片。现在点击加入，还可以跟牛头前辈们一起决定之后的影片走向，以及收看更多独家影片。也欢迎道友们一同投入牛头大军的行列哦。首先，第一场武戏就端出霹雳最暴力的两大和尚，梦幻联手经典战役。霹雳奇象时期的双薄灭鬼梁，还记得佛剑门说刚出道缔造的话题。有别一页书的经，佛剑门说以银为代表，所以在道门有金银双秀的时候，霹雳九王座时期早有金银和尚了。但是呢，这对组合比较特别，通常碰面非死即伤。其实我是想说，这两个人很少同台啦，虽然敌人的部分也有啦。霹雳奇象推出的时候，当时最大的话题应该是休息三年的一页书终于回归。然而武林正逢五宝之乱，鬼狼天下存有一统中原的野心，不仅夺得鬼墨河五大神器之四，更身怀至极五残之招，使其成为兼具智谋与武力的获势者。而五宝克星乃为神器佛蝶，为此鬼狼天下设计渲染佛剑分说生死一事，让其遭万圣言制裁，更透露口风给予酒祸，让身怀阴阳骨的元儿惨遭异度魔界败血异邪杀害。在细作璎珞耶提的告知下，佛剑奔说再化修罗。不甘其罗力苦闻随行，天都不中，心路不定，再入修罗，随心中用。金轮天行，阴云之极。修行微微作情，环靠红洞，影响口音，修教不定，修炉的罪。杀害璎珞耶提一事，让当初逃跑佛剑的一页书不得不出面对上佛剑修罗。然而九王座没有开启的双佛之争，如今异度魔界通吼前，梵天再度成事，修罗怒然直谏：剑内伏魔，飞斩邪类，不是高人至极之斗。随众怒，隐形定，未免会有一魔心动，一页书为有，世事如棋。天空不测，孝敬英雄啊！一条说不走不闻，小心无恨，小心修罗，无奈之后，求救一秒生存者。好，上分斗力，力变力，一手金光扬眉伏妖魔。台湾胜者，提水定火，一扫攻人，必雄飞血俏红来，在浓妖不邪高级的面前，完全恢复。文红回灵。天罡万流，魂飞定扫四红龙，万流归尊天魂，一脚冰冻就醒，一脚温冻不败，故天地灵。
这段武戏是一页书奇象首场战役，为呈现佛剑的集。画面上，佛剑修罗出招，皆以快打快。对比一页书的挺立不动，更可看见此段时间的沉潜并非毫无斩获。两个当今最强的顶仙天和尚神仙打架的梦幻之绝，也让一旁吃瓜群众表示：那个人是一页书吗？哇，离他远一点，不然我会跟四仙之一样。将谁心仪？祝好青龙会，无穷运。西东三虎，最后机会，最无非满胸扬。一波回头西路。看各位弟兄，看不清的幻影，可比可叹啊！最终一招龙吼再现，怒破诸魔圣招，佛剑立即撤离。随着鬼梁天下遭受四宝影响，天文佛剑分说遭一页书打退，立即前往伏击遭受万圣炎围捕的佛剑。四宝至极之能，使佛剑分说只能奔逃。无奈苍天阻行，一刻间的奔逃正是收网之刻。我立即就跟龙仙夺出我之忠心，为牛天后，如今对陆家最是欺负，不够毅力。随时起，随时顾，在我跟前，欺负者就是敌人。要是我家以为的就算敌就兄弟算敌。原来魏楚鬼梁天下，一页书与佛剑分说联手合演一出双佛内斗的引君入瓮之局。我要看恁想会如何哄我，金宝啊！一众速度龙对不凶，恁要如何哄我？速步高新，攻守兼备，敏锐武功配合技术，毫无破绽。四宝再生的鬼梁，苍天之行尽显极速，锐感之音敏锐的反应，汉琼之能掌气增幅，不解之户挡下夺命的气境，只是神气再生仍旧无法轻取双佛，阵中也产生微妙的变化，掩护一页书主攻的佛剑所持用的佛蝶逐渐让四宝失能。然而少蓬莱对决之招，如今墨迹联合逼得怒源心流五坛之招进出，仍旧逐渐败势。发丢传射能用天气中迎迎塔台气龙，一气东山虎，翁雄辉，一气东山虎，一雄一豪，尽收铁龙。进到六进推行，鬼牛天后五转急救，连环出救，有四次行路。鬼牛天后随行紧急求转，五转急救回气不救，难以分化。危机即在天庭。是的，高龙，只有一个机会，我一定不会。眼见时机成熟，佛剑运使万地一灭，护法一页书承前多时的至极佛势，佛禅印。我是你，好，三代至极之交。剑气因火门必然循环必行，飞天灭地力量高劲。
最终鬼良天下四宝脱身，脱离现场。佛剑分说也身受五残之招，进入冰雪之窝，寻找造化之药。鬼良天下汲汲营营的一生，终归黄粱梦醒，回不当初的鬼良天下，为时已晚，只能迎接败亡的终点。以观算尽太聪明，万星一命的鬼娘天后，依旧落得无私之会，如令一言不敌，一令何放下这不该敌的一切，黄牛一棒，棒气又将如何？霹雳奇象第35集，鬼良天下伏诛，奇象应时开启。如果把霹雳奇象这部戏断在3536，直接接迷城，感觉张力更大。只是以前都为了凑满集数才断，就会觉得有一点小可惜。如果这样收尾，你看有多棒？我剑分碎，我如终结再夺黄蝶的幻天，要如何将那武林兵勇、天行人勇、怪异精强，究竟代表什么？数分精细，但不有功，乔伯尊、一秋根。因为在西天专用的毒气，陷入同一体，分魔两难分，光明与黑暗的对立，千年不变的争端，有敌相争，想继续做垮我们的部队是最新最勇大作，霹雳飞翔，我将一手为天。有推坑武戏的一天，几乎就有一页书。撇除 EP1 就收获的人间合武八口山战役 ，EP2 东瀛八山柱神之诀，再来今天终于介绍这场让一页书奠定神作的逆天之战二，龙焰挡神威，七天降天罪，人界动乱起，群侠为抗七天帝集结云渡山，与北岳天海进行抗神之战。威克制七天帝，群侠排布阵法，无奈仍旧难挡神威。就在群侠死伤惨重、绝望之刻。天，你就勇敢，就见证人类的意志，真是无法共天的苗吗？从明年日日，以雄信天，雄有地面之气。啊！你明日一世经纶，一要素，一交机会，你不忘引世人动我。来吧！孝敬英雄啊！心之焰飞天灭地之来，一夜所不胜不敌，军力泰山，信仰一击，翻天独立。人间总算出现一名真正的勇者。替天地，今日有鬼。为欢心呀！就是身影再现，为针对七天帝逆反魔猿护身气罩，群侠讨论对策。梵天寻上风之痕，速度力量的结合，护持盲佛一窥神功天赐，当是两大顶峰联袂一战，古今最强之神。这是心魔关系，要不我催着金雷替天地，一俩手和金一样。性将存，好、啊！一夜说修罗数目，凡心之足用，今日这将你不懂，用我不合之情，千变万化，因地雄师必败无疑，希望可雄。红神的秀中人头，无所不秀红。一条蛇，我来敌。哎呀，是他兄弟了。能为卖将我失望啊！勇勇勇，你个独尊，快一顶风，可敬相待先天敌人。一条蛇，风之魂，修多人手。你一说组合，今年就拜毁灭之神替天帝吗？僧不属凡尘俗物，剑不祭天魔烈普，修为寄托此事，共开此间无上之武。双天二会第一掌，梵天至圣，祭天至神，百世经纶以身为盾，神焰狂澜之后，佛子退神，绝代剑出。替天帝修铁之球，红极魂出九路。哦，
将功即顺之。双人合璧，攻守两用，替天地修行英雄之术。此阵印证一事，必有事。不愧是最接近神之新人呀！此战呈现出两大顶峰的梦幻联手，无需事前演练，百年顶峰经验就是最好的战时默契。神中之魔不屑佛魔共招，两手之间正是六天最上神威。神威之下，梵天硬撼气天地，罡气化圣气，圣气撼魔分，无视极端之招，摧敌更伤身。身受神创，神音反扑，梵音犹似佛前八部天龙吟。红尘惊爆，自素之剑直逼中丹一瞬落。佛与魔怎容神灭之举？无尽群雨吗？依据为准，你将祭天地惊天起降一两声，我心要开始不记录，红极魂更重，相减合力。相逢高脚，一两手全力再动神招，这是祭天地回气破阵。一剑一气，五星气道瞬间破裂，破开江风七神技，随妖而来，敲金英雄。三红有没有？相交动身，再用祭天地，可惜。人质肉身难成神上炎武，圣血片洒，耶稣一步不退，顿魔佛焰力断魔神涡流，并肩风痕紧捉刹那，一剑破魔元，佛指随后顿破功成，不容错失的战机，却轻易摧折首度受创的神。神怎堪亵渎？怒怎堪亵渎？好，金之心岂有天妒之力？相公高叫。正是一幻魔丸，一两手顶起熊熊高熊。耶稣风之痕负伤续战，魔神一掌接剑士，一掌再催逆反魔元，双重气劲重创一夜书，战友负伤，决意断后。魔界传奇剑者再合此生剑上几亿，却是难敌异度魔神。神之尽兴，人之哀许。灭世全能再生，灭世有何不可？围台的手即是凡人难应，灭世狂风天意，若真是天意，梵天逆天，只需要天意。一两手单追住，圣云天开。魔神左手臂台，灭世之招稳降一生，顶时攻锋受到神威肯定，压得神之威。人间竟有修行九魂神韵之人，一两手再提最后完功，转化转身精神。为至高无上圣体，幽魂心灵无形相救。百世经纶尽付百载修为，周身真气再化圣气，局长之间万字流转，圣芒萨兰澎湃。耶稣足踏实地，身前八龙隐凡，身后盛宴长鸣。自己一掌，便要眼前二神谨记，人间绝非任神摧折之地。风雷同摧的神，首度重创；负伤的神，怒极的神，被亵渎至极的神，神然怎容离开？三先天断后之掌，告终这场神上之战。再也无法压抑的重创，是对人间的赞许，是百世经纶问鼎人上神境。我只交流心会，熬过一条水风之魂，我替天地领教六天之功，想无新人领众我雄志如此，此回再临人间的地路。这场武戏不论是剧本编排还是拍摄，都呈现出这三个人的强，也是那时候少数就有全场景动画辅助且恰到好处的配合操偶，让这场武戏的壮阔随着剧情节奏越发紧张。虽然这场武戏最后没有打赢，但也淋漓尽致的让一夜书与风之痕用尽全力，而且也达成了突破逆反魔元这个大战略目标。虽然很多人诟病七天地的武戏都是站在原地不动，但在角色设计上或者在拍摄层面，我认为这是体
现最强之神的一种表现方式，一个打你们这些人类完全不屑动的概念。所以跟七天帝演对手武戏的角色也都相对辛苦许多。这场逆天之战现场剧组也透过与七天帝对手的精湛动作搭配辅助动画，弥补了他这种站在原地发气功的空虚，至少他不会说神赐予你什么巴拉巴拉巴拉。如果说霹雳从什么时候开始和尚得留长发，我想我特别有印象的就是这位又美又帅曾经叫做大日莲华的妖僧一步莲华。当时作为一个定位超高的顶先天，对比其他两个尊者，一步莲华这个主事者造型可是相对简单，没有过往布袋戏传统道行越高垫肩越高的造型，反而穿着帽T很神秘的登场。在当时入魔心魔梗还没如此泛滥的时候，一步莲华的戏份锁定在刀戟堪魔就已经出来的熄灭天来身上，对比出黑与白不同心思，却是同一个人所分化。因一步莲华自我怀疑，将自身恶念驱逐，而造就了恶体熄灭天来，也开始了两人之间不停纠缠的宿命。而首要的战场就以熄灭天来之徒吞佛为赌，重新开机的吞佛接受两个不同理念思想，磁场胜负抵定，悲观生死。而是谁能可影响吞佛童子步上他们所寄望的道路？魔之威，混之神。执行过救兵机关，以后我有不平的，我乃是你本心的朋友，是必前来。以有不谋之功，那么等我乃是。已不存在的众生，天魔会。同时间，黑骨消失，火流未融。天劫再生变化，作为霹雳奇象的收幕戏，霹雳迷城的开幕戏，这段真的拍得超好看，意识之间更是宗法之赌，透过口白呈现圣魔两力的对峙。只是这场胜负却随如来之巅陨星陨落，直击万圣炎，一步莲华全力施展莲华圣功自助获刑，却在一瞬变化，朱燕魔剑冷不防刺入莲华之身，降魔怒掌回击，朱燕断折，吞佛童子被震飞如来之巅，负伤的一步莲华也使出最后一击，七佛灭罪，泛海神级。这种我想，但我教你一遍。哈哈哈！行我将军，有我修补，我早已看过，魔不可侵袭，你就将牺牲。也随吞佛童子回归异度魔界，一步莲华被二体合而为一，看似圣尊者全面溃败的时候，暗处的吞佛童子却悄然开始动作，趁熄灭天来重伤之时进行试探，在天魔像附近拾得一步莲华之类。吞佛童子对熄灭天来的最终目的提出疑问：我相信至今，消灭一步莲华的目的已经达成，我一定真恨，真正的路想爱心。如果随我继续要还现今的精神，你相信我出走何干？走向一步莲花，又会也会一心向道，想改变，但是继续受尽为在天皇无所之间利用，在中路对路时威风，尽量的恢复。今生我的苦逼有五寸高行的必要，用几手给你比谁弄我，因为今天的心灵，我是独尽欢松的心灵，我是将让自己就不，我就不信即便三地定要就令他心间不会光，如果我要转进雷别梦要领血腥吗？所以就有领域，我将有一起的领域，我心灵的高小不仅已有心之领域，
一部莲花用自身影响熄灭天来，换取千年一集的出现，重创魔龙，让异度魔界元气大伤。熄灭天来怒然进军，全面兵斗中原之际，莫离原上吞佛童子趁乱撤退，杀除身边残余魔兵，随后换出七佛灭罪降魔阵。开莲花经信功，就会鬼追更魔中。一切的局竟是一部莲花与吞佛童子的安排。如来之巅的那一剑，是为了让自己能以回归异度魔界，追寻自我。吞佛童子从非一个人的卧底，而是这场真理之战的叛徒。在遇见熄灭天来，吞佛童子启动七佛灭罪降魔阵，将熄灭天来困在其中。随即出现的竟是一部莲花元灵，开启佛魔最终战。原来这是恁两人的计策。也是我为消灭你的最终一步，一进来死狗路。一进来最终一式无人性，所以要在拥有一项功力之时才能使用。啊！展开你三倍相分，看看这三倍时间，时间不来三个，因情缘不断，因贪欲不断，但终究成功。啊其实黄龙纪时期的武戏有蛮多内容强调全身性的动作，如萧宗剑对决冷醉，甚至法门英烈，都可以看到当时武戏喜欢让木偶透过吊线呈现出一种不协调但却又很对位的经典画面。这场莲花之集尽管大多用气功、动画与抛偶呈现，但在情怀以及大家期待已久的最终之决来到，仍为当时的黄龙纪留下一个很好的收官之战。随着一部莲花无法取下熄灭天来，仍为元灵初再生的圣尊者见状，转而附身吞佛童子身上，合力对抗熄灭天来。缘分东西，我有我独，心要作佛为一梦，要因我七雄看你的不爽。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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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奈，最终存在一件事。天雷，不磨磨，即生即消。什么天雷？磨刀吞血回莲花，七魔下凉，真系魔威，就好比追追，红灰灰金，用一击灭掉。心急救，不能幸运。最终诛魔之极，灭佛之印轰出，佛魔最强绝世交汇。吞佛童子趁隙以朱焰刺穿熄灭天来身躯，让当初排布留下的伤口毁去如来不灭之身。熄灭天来奋力震退两人，却已伤重难治，身躯逐渐幻化消逝。熄灭天来之败，虽是一部莲花与吞佛童子的策谋，却也让熄灭天来得以正视自我，放下执着，回归一部莲花。佛魔分体，互相印证，自此也功德圆满。你心终究是脱离不了你一波变化。你的出现是因我三经之意丢失，是要前来记得咱三经变归一段故。你暂时我的故事，也终是我的未来。但现在是你我并存，是请你的旨意，摆脱等的魔障，用心再回到一波莲花。如今我之入境，机会自信，
通过动作路，我改了技术比重，要一直细跟跟，就适合我。更多关于这三个人的剧情内容，欢迎持续关注2024，我们接下来会推出的霹雳懒人包系列，也许会有他们哦。今天最后一个度化众生的和尚，就是金光代表家传众人绝学 AKA 佛珠之虎俏如来，接在一部莲花后面，就是我故意的。决战时刻时期，西晋流入侵灵界，天恒君得到炎魔入灵，魔化逼杀俏如来，似曾相识的鬼焰魔气，招式杀害云十方的凶手就在眼前。震怒大悲，如来幻身，不愿赦免，方为如来护世慈心，俏如来身坠修罗，怒杀天恒君。探长、轴劈、怒腿、佛珠之虎、佛宗断武、如来若怒、合意修罗、修罗若怒、佛焰焚开无间之徒。俏如来他变化狂，玩武威煞圣火，圣圣威兵。甘愿一搏，就像你应对无根。啊！魔祸开启，天恒君再度得到版本升级，句子不济，死局无声，不愿放弃的俏如来，浴血倒下的独眼龙，面对成为杀生鬼炎的天恒君，如来染血，红燎眼，赤了法，星海血海，堕图开杀，红尘轮回众生共，因果循环有定数，放下刀刀。水星恨，完堆三毒，灭千魔。超如来大凶灵气，散血推完，黑气形成破魔之招，血刷如来，灭魔。随着时间到了木武侠风时期前后，杀师毕业又从魔世游学回来的俏如来，接手巨子之责，解决九界动乱。请问墨家巨子要先解决的动乱是什么？墨家九算，主打一个自产自销、自产动乱的九算之耻啊！不是啊，是九算老七玄之玄，利用群侠谋害天门，更布局攻审，准备自销本门祸害的俏如来。如来本该反扑的计策，却是玄之玄早已谋划的死局。天下俏如来，神他救一击，开路！哈哈！混情结婚，心里变改无用，超心之爱，发火俏如来杀出重围。天经已率先开路，相东贵族东家飘米，一枪无尽，都快，心快，都要开出一条血路，跳出来一枪，卡步不停，又冲出包围，一路冲杀，超神之爱应有留守，连一比拖延的卡步，一行不能。东京以为阿卡巴尼被杀人吗？卡米塔救起，又有万一，就算一动不动，哈！随袭虎兄，我红抓兵得救，小五再不回首，谁要一万功难？哇！
神星。好啊，跳出来，记住，我可能救不了你了。朱雀有进食，终在退无可退之际，藤间的牺牲进化最后一张底牌，云中如侠绝技再现。乔先生，多谢你，但是。跳出来不能总是依靠大家协助。嗯？起点下是有意义吗？啊哈！杀啦！好！基本跳出来一下登手，哈达公布。化气的济公之气，行孙杨之灵，驾驶武林大汉孙杨，关帝，哈！孙杨将再演武林，手动回救狼比红春所登之花，田七贤也比接过红牛，得地不灵凶前。九脉风杀局未停，九算老大望金烟逼杀而来，伤皮再生怎堪重击？如来赤羽创上加伤，就在剑锋被袭瞬间，如来反扑，佛藏慈悲，佛怒断恶。好。传破七霄连环击来，诸仙魂流水，连绵不绝。好！莫乱未平，佛劫将起之刻，本该死亡的玄之玄拦路，历经四方山剑诀激战后的俏如来，一路因果绝无逃避，终于亲手诛恶的机会，终于立身光明的机缘，不同理由，同样是要取命。不斗不比，不在阿庙之路，前天在俏如来面上，凶在人，敌在手，天机应是不如。修招高招，跳出来肉色平衡，相印肉色，金金好，重视优胜，实力便是差距，实力便是鸿沟，跳出来毫无计算，毫无废弃，反击继续加强心胸修魂。根基、战机、状态，唯一招式此刻差距。但如来不停，只因满心愤恨，恨与怒，为大义，为野心，截然相异，字句诛心，再现了诛魔之力。本该对人无效的剑技，却见血流如注，早已偏离的魔心，早已生根的魔气，看魔之末，此生讽刺。七勾流，破阴，哈！太极的一剑，兵器双双脱手，莫慌限制器解除装备 ，A.K.A 佛珠之虎俏如来终于上线。替鲜花的树根，好啊！怒恨一路牺牲，只因眼前阴谋；拳化一路牺牲，怒诛眼前阴谋。带血的拳掌早已分不清佛血魔血，招招夹带纯阳刚气。重拳是巨子紫泽，鞭腿是群侠合孤，肘击是天门哀痛。一记纯阳力贯魔身，奋起的一步换来最终致命的一剑，换来如愿以偿的刺目烈阳。纯阳一劈，好。而今天特
集回顾完这些武戏，一定还有很多遗珠之憾，把怎么没有哪段的留言给我刷起来，跟我们分享心目中最暴力的和尚是谁。而先前也推出过九集的推坑武戏特辑，也欢迎点开来看哦。下一次推坑武戏，我们将以壮烈退场作为主题。大家除了分享哪些遗珠外，也可以跟我分享有哪些经典退场戏必须入榜。而影片的最后，也感谢这些加入会员的牛头大军。如果你也想一起支持我的创作，现在也可以透过资讯栏网址加入会员哟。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喽，我是 Gavin， 大家拜拜。关闭影片之前，这些影片你都看过了吗？而接下来片尾来跟大家宣传，我们即将开启新频道，听你在那边盖。未来所有关于布袋戏闲聊讨论的 podcast 都会在这频道里面呈现哟。我们会在每周日固定晚上8点更新，不定期也会开启首播与直播，欢迎观众朋友们一起上线聊天，一起把我们所有频道都订阅起来。如果想donate赞助我们的朋友，一样欢迎透过超级感谢或者加入主频道，我是盖文牛头大军的行列哟。